在致癌塑化剂的阴影下，不少市民都对台湾食品有戒心，特别是果冻、果汁这些多数会使用起云剂的食品。有一种直头一见到就已经走了去，直头不听你讲任何东西了，不如不要吃了这样。有参加台湾美食博览的本港代理商专登在档摊前面张贴了台湾生产商的证明书，证明他们入口的果冻没有添加起云剂，不存在误食塑化剂的风险。负责人表示，事件令到果冻的销售量下跌三成，由于食品添加剂的种类繁多，不能够单靠他们去把关。里面的 成分的添加剂其实是隔了很多重去到很源头 的一个位置，因为添加剂的成分是很多种的，是多到根本上是一层一层地去下去。其实、你要验到这么复杂呢，其实是我相信是对第一成本 会提高得很紧要，第二就是各个难度也太高。而另一个销售天然食品的参展商生意额就比预期多了三成。不论是台湾啊、欧洲啊，都间中都会有，现在欧洲都有、所以我觉得这些是不可以避免的，但是我们自己入口商来讲，就是自己小心一点，即要拿齐他的证件我们才入、其实政府抽验多一点，市民有信心，对于我们来讲都好的、生意、立法会食物安全及环境卫生事务委员会委员李华明议员指，政府每年都会抽查六至七万个食物样本，但以现在的人手，很难每个批次的食品都去检测，现阶段只能够头痛医头，集中抽查台湾食品。我觉得政府现在要抽查多啲呢一类台湾嘅飲品，咁然后包括埋嗰啲果冻，包括埋啲啫喱啦，因为而家讲緊係一系列呢类嘅食品啦，咁要全面去抽查多啲，然后尽快公布俾市民听，到底台湾嚟嘅呢啲产品呢有冇呢个塑化剂呢个问题。佢又话八月实施食物安全条例之后，外地食品的入口商和批发商都要向政府登记，他们有责任监督进口食品的安全。香港福频电视记者王嘉莉报道。